年自从与《想见你》中饰演高中生后，冻龄的容貌总是成为粉丝们间的话题，超纤细的体态让人看得好羡慕。近日他演绎一知名品牌的早秋服装，不巧与 BLACKPINK 的成员 Rosé 全身撞衫，但面对小他12岁的年轻貌美的少女，柯佳嬿也没有失去光彩。只见照片中柯佳嬿穿上黑色蕾丝刺绣列装外套搭配牛仔裤，整个人散发出独有的清新文艺气质，更展露出一双纤细长腿，而 Rosé 则是把外套敞开来搭配，展现出慵懒不羁感。只不过 Rosé 因为在室内没有穿鞋，少了靴子修身，加上画面空间感不太够，局限了她发挥的空间，让柯佳嬿凭借独有的文艺气质和超长美腿成功捕捉年龄差距的劣势，真的是好厉害啊。